乡友们啊，来看看，猜猜哪个产区？全公司，我们公司目前这个产区的只有这么一串，你就想想吧，这每一颗来都比较丑，说实话，你看都是一个舍利子，留疤舍利子啊。说它丑呢，只是表达一个天然野的它的一个特征，不可能切的规规则则，这都是小留疤。然后看到没有，受伤的地方这里每一颗像小石子一样，真的是很好闻，长寿级别的。这条的克重呢也不大，将近22克。刚才品鉴了一点点，味道太爆炸，好闻啊，非常的凉甜，都是有点口齿生津的感觉。看好了，兄弟们，有意向的我不多说了啊，评论区留言吧，仅此一条，孤品。